好，我今天来教学一下拆解蓝牙耳机，然后并且更换它的电池。电池已经准备好了，在这。电池一样，先从这边慢慢的搬开。好，我先拆给各位看。搬开之后，你会发现有四个锁点啊。那四个锁点，我们再依序的把它打开。那一样把这四个锁点的那个，它这边有涂那个就是防水的，避免就是固定胶，来依序的把它挖开。那这样四个螺丝都把它卸下来的嘛，先把它放在这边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把它打开。是打开的画面，就是会是这样。那这个按的就是开机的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翻面，有发现一点就是我的电池有膨胀的情形。那我们一样把这两个螺丝把它卸下来，很明显嘛，我的那个电池有膨胀的情形嘛，所以这个电池就必须要更换的。好，我等一下就依序它的正负这样接上来。好，那这样就完成电池的更换了，就负的是黑色，正的是红色。好，完成。那一样依序将螺丝锁回去，这两颗螺丝。好。然后一样合上来，将螺丝锁回去，这四颗螺丝。好，那我们一样对角再锁起来，对角锁起来一下它的这个插槽，确认这个插槽有没有对齐，没有对齐锁上去，你可能要再拆一次，这要注意的重点。好，这样全新的蓝牙耳机又复原了，电力又变100%了，又可以再战一年，成本大概花了100块吧。100块电池，那这个蓝牙耳机要1000多块，那这样花了100块，又可以再继续使用。那这边测试一下，看有没有正常，有正常了。然后再按一下，好，关机了。好，这就是插充电头，充电的状态。好，这就是充电的状态。